吗？他竟然吃菜耶。爱吃菜的宝贝啊，来，你还真的不挑食啊，红菜苔也吃。你吃吗？你吃不吃？不吃的。还吃不吃？你看，跟着我在菜园子里面，这个毛都打湿了。等会给你洗个澡好不好？我不知道你会不会让我给你洗。你们干嘛呢？干嘛呢？